了深圳上述全新的定位。据称，深圳的这个新定位是中共总书记习近平2018年10月中共十九大后在深圳考察时提出的，后又在2018年12月26日的一个批示而再度被强调。去年12月26日是中国改革40周年纪念日，7月25日，深圳特区报的一篇报道中提到，习近平对深圳工作作出重要批示，赋予深圳朝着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的方向前行，努力创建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的城市范例新的历史使命。很多媒体都注意到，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是中国政治概念中的新表述，不同于以往的沿海开放城市、保税区、自贸区、先行示范区等概念。深圳要建设的先行示范区对标的不是具体的经济和贸易制度变革功能，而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这个宏大的框架，因此某种意义上可以称之为政治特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现代化的试验场。从经济到政治的逻辑，作为中国改革开放的一扇窗口，深圳一向都是观察中国经济发展及其改革动向的焦点城市。可以说，深圳是当代中国发展的一面镜子，从经济特区到政治特区转型，也是中国正在进行的二次改革以及实现第五个现代化为目标阶段性发展任务的现实需要。深圳在过去40年的改革开放进程中可谓顺风顺水，邓小平南巡在深圳做出的指示成为了这座中国华南城市最重要的发展指引和政治护身符。40年来，深圳保持了相对公平的市场竞争环境，保持了相对自由的社会气氛，保持了相对中国内地很多城市没有的对外来移民和多元文化的包容性，这是深圳成功的重要原因。在这些保障下，深圳吸引集中了发展经济所需要的各种必要的要素，人才、资本、资源等都在向深圳集中，40年来从未中断过。经济特区当年靠特殊政策、灵活措施起家，较好地完成国家赋予的历史使命，但今天绝大部分的特殊政策、灵活措施已经成为全国各地通行的政策措施，甚至一些不是经济特区的地方，国家赋予了比经济特区更特殊政策、灵活措施，例如上海的浦东、西南的重庆、华北的天津等地。深圳等4个经济特区已经没有太多的政策优势，特区还能不能特下去，一段时间以来成为很多人的疑问。现在答案来了，深圳特区还依然要特下去，只不过这次由经济试验田变成了政治试验田。将近40年前的1980年，经过真理标准的大讨论和解放思想实事求是的拨乱反正，中国认识到大力发展经济是立国之本，改革开放是必由之路，经济特区深圳应运而生。当时中国社会的主要矛盾是人民日益增长的物质文化需要同落后的社会生产之间的矛盾。改革开放40年后的今天，中国已经发展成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2017年10月18日，习近平在中共十九大上宣告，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进入新时代，中国社会的主要矛盾也已经转化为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需要和不平衡不充分的发展之间的矛盾。中国社会的阶段性发展目标也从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开始，转向在2035年基本实现社会主义现代化，到2049年建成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为此，18届三中全会就已开始推进二次改革，设定实现第五个现代化目标，并且在中共十九大之后进行了自我革命式的党和国家组织系统重构。但何谓治理体系现代化，何谓治理能力现代化，何谓社会主义现代化，需要一个先行先试的样本。深圳在这个时代就被赋予了超越经济特区的新的历史使命，深圳将由此正式告别经济特区时代，进入政治特区时代，任务也将由经济上的先行先试转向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现代化探索，一条可供复制的示范之路。如果深圳能够成为中国第五个现代化治理能力和治理体系现代化的城市样本，无疑对于$1 from you would get me closer to the debate stage in September. I can't do this without you. Can you please donate? 实现第五个现代化具有参照意义。至于会否涉及诸如公共权力的制约制度、官员财产公开制度、媒体舆论的监督制度等改革内容，仍有待观察。为什么不是直辖市？从1980年设立经济特区以来，过去40年，深圳作为中国改革开放的桥头堡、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经济的试验场，已经有最初毗邻香港的一个20000人的小渔村发展成为人口超过2000万的现代化国际都市，与北上广并列为中国一线城市。中国官方公布的数据显示，深圳的实现地区生产总值
已从1979年的 1.97 亿元人民币上升到2018年的 2.4 万亿元人民币，经济规模超越香港，仅次于北京、上海。鉴于深圳如此庞大的经济规模和经济辐射能力，此前中国网络上出现了深圳将成为直辖市的传言。这一传言在2018年习近平考察深圳前后尤甚，理由是当年中国改革开放的总设计师邓小平南巡，圈定深圳作为中国开放的窗口城市，成就了如今的深圳。习近平的南巡可能围绕深圳的地位再做文章，而深圳升格为直辖市似乎也符合中共高层继续扩大开放态度的一种展示。而事实上2018年两会期间，既有人大代表建议设立深圳直辖市，将惠州、东莞并入深圳辖区。2015年2月，来源于中国某财经媒体的一篇标题为《深圳一个最应该成为直辖市的城市》的文章提及，早在重庆申请升格为直辖市时，深圳就积极向中央申请直辖。申请报告中附列了将东莞、惠阳等周边城市划归深圳管辖的方案，但当时中央只批准了重庆。更早的2011年，也有某来自香港的全国政协委员在接受记者采访时提出，希望能将深圳设为直辖市，并以香港、深圳为核心建立大珠三角的超级国际大都会。当时有分析认为，虽然深圳是中国经济发展最好的城市之一，但土地严重不足，对周边带动不大。如果将周边东莞、惠州、中山等部分地区划给深圳，并整体升级为直辖市，将极大促进粤港澳湾区建设。现在北京对深圳政治特区的定位，无疑让深圳将成为直辖市传言止于传言。相比于直辖市，还是政治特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更适合深圳这个曾经的改革开放试验田。深圳作为中国改革开放的标志性窗口，如果由中央进行直辖，可能意味着深圳在经济体制和政府治理上自主空间的压缩。在中共高层频繁强调继续扩大对外开放以及第五个现代化目标的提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的独特定位能让深圳获得更大的治理空间和灵活性。具体层面，如果深圳能够成为现代化的城市样本，无疑也将对毗邻的香港以及整个粤港澳大湾区发挥辐射作用，这应该也是中南海所考虑的。深圳过去承接了香港制造业作为经济发展的起点，近年在发展创新科技方面脱颖而出，香港只能望其项背。目前深圳也希望在金融地位方面有所提升，锐意打造前海成为国际金融中心，但由于人民币国际化仍然需要一个过程，即使深圳与香港有竞争的关系也是暗中较劲。况且香港无论如何先行先试，其条件在内地其他城市不可能有示范作用，所以深圳之于香港是合作关系大于竞争关系。在创新科技方面，香港具有研发和接近国际市场的优势，深圳有商业转化和生产制造的优势，两者合作相得益彰。深圳成为先行示范区的另一个历史时刻，是在香港出现政治混乱之际。从6月开始的多番冲突，香港内部人心惶惶，外界对香港的印象在减分，今后如何发展需要特区政府提出振奋人心的利民惠民政策。而深圳的进一步发展可以为香港提供一个大后方，为工商业市场和人才流动提供一个更大的发展空间。虽然很多行业和很多市民未必会对这个大后方趋之若鹜，但深圳以至整个大湾区的有序发展也可以成为香港的定心丸，其象征意义不容小觑。事实上，从深港两地动作来看，深圳与香港的深度合作在土地空间方面已有成功样板。早在2017年1月，深港正式签署关于深港推进落马洲河套地区共同发展的合作备忘录，同意合作发展河套地区为深港创新及科技园。其中香港将支持深圳将深圳河北侧毗邻河套地区的3平方公里打造深圳科创园区，双方优势互补，共同构建深港科技创新合作区。深圳在河套地区有79万平方米的土地，土地权属于深圳，建设规划使用权属于香港。这个案例成为深港双方土地空间发展的成功案例，这一思路模式可以借鉴并延伸到港深融合发展试验区。但港深融合发展试验区无论在规模、体量还是制度层面的复杂程度，都是以往的合作不能比拟的，有很多硬骨头要啃，也有很多制度层面的创新考验双方的智慧和信心。香港正处于一个十字路口，何去何从需要香港各界从长计议，但起码有一点可以作为借鉴，就是一河之隔的深圳，即使其发展模式未必可以在香港复制，但也不能不密切注视其今后的发展动向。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